在的同仁呢，其实在享用了慈济的便当之后都非常的感恩。每天商人不断提醒，素食是远离瘟疫的灵方妙药。北区慈济志工分享他们如何兼顾防疫，结合更多人的力量送餐给第一线的医疗团队，贴上我们慈济 logo， 还写上他们科室，然后呢我们还亲手放到他们的推车，感恩尊重爱，将慈济的人文我们送到台大医院。三级警戒以来，累计志工送餐到北区16家医疗院所、27个警消单位，而响应斋戒的餐数共4万多餐。更有一群年轻人聚集起来，用行动爱身护身。是大家都想改变世界，但是都忘了要先改变自己。我们整间店呢14个伙伴，然后平均年龄26岁，但是我们大家都吃素。一群的年轻人有这一分的善心，愿意出来喊话说话，身体力行，我看见啊，真正的人性本善呐。上人耳提面命，这一波疫情说明人生无常，没有贫富贵贱差别，众生生命平等。感恩弟子们如菩萨般爱护生命，永护苍生。大爱新闻唐晨君、邓明仪花莲报道。